名了，欢迎大家！今天芋泥回来了，原版的，欢迎欢迎！杨枝甘露的，百香果凤梨的，美美樱桃的，水糯米的，荔枝的，抹茶的，原味的，巧克力的，伯爵红茶的，芋泥的。完没的 ，OK 了。哦，还有一个蜜瓜的，完事儿了，齐活了。好啦，看看吃什么的。玫瑰荔枝的，好，欢迎大家。之前不是有红枣的吗？现在没有了。荔枝的。等着冬天做的一些口味，夏天咱就是要做一些比较清新一些的。百香果凤梨的、杨枝甘露的、伯爵红茶的，这3个是卖的最好的。这个百香果凤梨。你喜欢甜口还是喜欢酸甜口？都可以，你看着来吧。要百香果凤梨吗？好。荔枝的，我们开包喽，直接开包。欢迎再次光临。百香果凤梨。吃不了，没想过什么样的。要芒果呀？要吗？好嘞，2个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好，一个23，装个音响。欢迎大家椒盐、海盐、焦糖奶茶等我。好的，我等你。杨枝甘露的。好，杨枝甘露。然后什么？什么肉松呢？芋泥肉松1个。好。然后这个新上的这个红茶奶酪。好。伯爵红茶1个，3个。好。3个。哎，马上啊！口味呢？行，就这3个行。好，一个杨枝甘露，一个伯爵红茶，还有一个是芋泥肉松。好，3个，刚好30。3个一个。对，还有一个伯爵红茶的。30。3个的话一共30。30哈。你等我付下吧，我没收啊。欢迎大家，我们在山东日照悦动街区，在附近的可以过来哦。我们刚刚开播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大家可以先给直播间点点小赞赞，点点关注，谢谢大家。付过去了啊。谢谢。杨枝甘露，然后再是伯爵红茶。这个是杨枝甘露的。这个是芋泥肉松。这是伯爵红茶，它哪里长得像芋泥？这里是芋泥。第一次吃，好吃，下次再来。好呀。然后再是芋泥肉松。要是不着急吃的话，放冷藏哈，然后不建议过夜。老板对自己的技术很有信心啊。这个要裹上。这个也是这个。这个好。笑死我了。好嘞。行，吃好，下次再来。要一个玫瑰荔枝。好。一个伯爵红茶。你刮了吗？
有蜜瓜的奶酪，今天没有蜜瓜的水果，但是可以拼芒果或者说拼凤梨。好，欢迎大家。去年毕业的。一个荔枝，然后再是，然后蜜瓜拼芒果。嗯。蜜瓜拼芒果10块，一共3个，35。欢迎大家。现在正在包的是伯爵红茶的。海老板到账35元。这是什么呀？麻糍。有蓝莓啊？有蓝莓的，蓝莓的10元。麻糍姐姐，然后再是蜜瓜的奶酪。是水面羊。这个是麻糍，放芒果。OK， 没有了是吧？好，你好。一个肉松蛋黄。今天没有蛋黄的宝，欢迎大家，谢谢点赞。芋泥奶酪8米的那个是吧？8块那个吗？好，芋泥奶酪。8块是吧？对。谢谢点赞，谢谢大家点赞。谢谢关注。谢谢。芋泥奶酪。又要裹那个樱花粉。好嘞，谢谢彪叔送的礼物，彪叔就来给我送礼物了。彪叔今天来吃麻糍吗？你好。玫瑰荔枝。这个是没有果，原味是吧？还有吗？2个伯爵红茶的。排队人多吗？现在不是很多，10几个人了，10几个人。它这个奶酪麻糍再要一个伯爵红茶，2个伯爵红茶。这个奶酪麻糍是什么呀？哪一个呀？它就是。就最普通的那个。它就是叫什么名里边就是什么东西。就一个奶酪麻糍。没有单独奶酪的。这是啥？都贴着了。就是在这个什么草莓奶酪麻糍下面。这是什么？啊，那是榴莲的，没有。这个呢？都不裹，你要裹吗？欢迎大家。这个果2两。一共几个？3个是吧？38。不对。33、45、36、37。这个呢？2两。好嘞。今天黑皮还没有开张，家人们。你看要蓝莓的。好，蓝莓的。海老板到账34元。能再转一圈？过了是吗？好，37。谢谢。好，我签到了，谢谢。谢谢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然后我也有，还有一个杨枝甘露。好，杨枝甘露。上天空都开香。百香果冻，一共3个，总是30。百香果凤好，百香果凤梨。海老板到账30元。
好。一个芒果奶酪，一个蓝莓。我感觉直播间待的时间久了的都认出来哪个是我们的老顾客了，哪个是我们的老顾客，哪个是我们的新顾客。还有一个是蓝莓。欢迎大家，现在人不多，直接过来就可以了。今天人不多，目前人不多，可能现在天气太热了，大家不想早出来了。大家已经学会了错峰出行。好嘞，你好，你好，玫瑰荔枝。好。加一个芋泥雪糯米的。好。同时一个荔枝。感觉比原来迟点儿，对，之前4点半出摊，现在5点40左右出摊了。时间芋泥水糯米哈，时间改了。OK。我要一个杨枝甘露，然后一个抹茶凤梨，然后一个芒果奶酪，一个杨枝甘露。这个要裹什么来？202，3个都裹202。好。一个杨枝甘露，然后再是一个抹茶凤梨。这个也是202。欢迎大家，还有吗？芒果奶酪。芒果奶酪。还有吗？没有了。你好。一个蜜瓜奶酪的，一个百香果凤梨。百香果凤梨，今天没有蜜瓜的水果，但是有它的奶酪，你可以换成别的水果。草莓奶酪吧。草莓。那个没有哎，宝。没下市了。抹茶凤梨吧。抹茶凤梨也可啊，行，也可以蜜瓜加凤梨也行。你想要哪一个？抹茶凤梨。一共2个吗？20。对，今天没有很多人哦，直接过来就可以了。好啦，你好，我要一个百香果凤梨。百香果凤梨。雪糯米芋泥奶酪。好，欢迎大家。在日照哪里？我们在山东日照悦动街区。悦动街区是在山海路跟烟台路的交汇处。雪糯米芋泥奶酪是吧？对。这个要。现在排队人多不？不多，现在人不多。欢迎大家。
程还有1分钟，紧急速返航。本次路程还有1分钟，紧急速返航。好嘞，如果你要看到山，看到我来山东，一个巧克力，一个我会的。芒果，一个雪糯米芋泥的。雪糯米芋泥，巧克力开张喽！现在看到你，那你什么时候才能来？我的等待值不值得？一个巧克力，然后这是一个抹茶芒果，对吗？好。还有一个是雪糯米芋泥8米的那个哈。还有吗好嘞。我拿杨枝甘露一个。杨枝甘露。开心果草莓奶酪。哦，关于草莓的都没有，姐姐。小牛奶到账23元。有那个奶酪奥利奥吗？巧克力布雷的吗？可以。好。杨枝甘露。一柔一个蘸奥利奥。嗨，我是海豚豆豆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人多吗？不多哦，直接过来就可以了。这边奥利奥啊，对，谢谢。好了，2个哈，哎，一共20。一共20。Hello， 是什么的？抹茶芒果的，这是刚才跟我们一路走来的美女。海老板到账10元。行，我挂了，我这边付钱。海老板到账20元。抹茶芒果。这个要奥利奥一点点。好，你好。要杨枝甘露的。杨枝甘露。海老板到账10元。我是海豚豆豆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好啦。我要一个那个蓝莓的，然后一个百香果凤梨，一个蓝莓，一个百香果凤梨。然后再要一个树莓，有那个树莓的吗？有，它是配的樱桃。然后再要一个树莓的。一个蓝莓。一共多少钱？一个蓝莓，还有什么？一个百香果的，还有一个樱桃的，一共是33。我先挂了，我付钱。蓝莓。好像不是。海老板到账33元。
还有一个是百香果。这个要谢谢点赞。嗨，我是海豚贝贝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好嘞，然后那个荔枝的跟那个红茶的，一个荔枝，一个红茶。一共2个吗？一个荔枝，一个果酒红茶是吧？就是在排队还是取了？排队就可以了。海老板到账25元。收到一个荔枝，一个伯爵红茶。这个好开哈。嗯，这超级好开。好嘞。荔枝的，荔枝的，一个樱桃，好，一共是3个。36。这个要不荔枝的那个樱花粉，然后再是莓莓樱桃。海老板到账36元。猜什么颜色？你这就是刚才那黑色。这个要我要这个，我要那个抹茶芒果。然后再是芋泥芒果奶酪，对吗？好。好嘞，我要个抹茶芒果的。抹茶芒果。嗨，我是海豚贝贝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海老板到账10元。好，谢谢。黑色的。OK， 你好。我要莓莓樱桃奶酪吗？好，莓莓樱桃。也是黑色。对，我要黑色的。樱桃13。主播希望你来西安山西一趟。好嘞，啊，蜜瓜，我都不要百香果，还有巧克力。百香果、巧克力，那个蜜瓜的有奶酪，没有它的水果哎。椰蓉的，那就换不对，这个是椰蓉，不是椰蓉。那就换草莓的是吧？要是原味的。草莓的也没有，草莓下市了现在。原味是什么？就是它就是原味的糯米粉。哦，糯米粉。对，糯米呢？水糯米有。这个要不？外面有包子。我是海豚贝贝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还有一个巧克力。另一个是雪糯米什么的，姐姐？雪糯米什么的？要8块的，要10块的？10块。那就。对，那就是30。
好，老板到账30元。还有一个是巧克力。对。对，都可以买上哦。巧克力，然后再是雪糯米芋泥奶酪来着，是吧？嗨，我是海豚爸爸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好嘞，你好。要杨枝甘露。杨枝甘露的。好，老板到账10元。你这个没给我打开。哪个？纸。哦。一个杨枝甘露，谢谢加入的粉丝灯牌。不怪吧 ？OK。白杨果放一个。好。黑皮。有蓝莓的。OK， 你好，杨枝甘露。那原味的是你。欢迎大家。好，老板到账10元。好，老板到账10元。一个。啊，来了。要一个蜜瓜的。蜜瓜今天没有蜜瓜的水果，但是。杨枝甘露。好。杨枝甘露。一个伯爵红茶的。好。一共2个吗？对，22。然后最后一个伯爵红茶。原味。好，老板到账22元。嗨，我是海豚爸爸，快来体验一下吧。离这边远吗？挺远的。挺远的。是之前也都差不多了，再远点也没事。后面是你们的店吗？嗯。自己装修的。嗯。就进度太慢了，自己装。但是很好看。OK， 拜拜。我要一个那个开心果的，还有一个杨枝甘露。